怎么了？我男朋友回来了，再见。不认识了。是啊，不认识了。你谁啊？ 你怎么来了？你在电话里面说过，会听这个讲座。上车。 我对这片不熟，想去哪儿？哪儿都行。你这次回来多久？请假的吗？什么时候回去？晚上走。刚到就要走啊？不能请太久的假，见你一面就行了。 这儿吧，能避风，跟他说好话。嗯。我出去一下。 附近没什么吃的，你早说饿了，我给你买啊。什么时候让你劳动过？不会做饭，买还是可以的。知道你爱吃素米棒，买了俩。你还记得呀？不敢不记得。还以为你都忘了。我是你男朋友，怎么能忘？你再不回来就忘了。 这不回来看你了吗？快吃吧。嗯，你也吃呀？这不是有薯条、汉堡？我在火车上吃过了。你刚下火车啊？ 我以后不跟你吵。你再说一遍，我录下来，下次放给你听。好好说话。真想你。 差不多该走了，这刚吃了点东西就要走了，下次有空再回来看你。 舍不得。你都没有好好抱抱我就要走了。不是说好了吗？又不分手。我什么时候能读完书啊？ 怎么就读不完了呢？我妈还要让我读博士。